莲市立幼儿园22号晚间在校园内举行的圣诞晚会，园方精心布置会场，宛如是童话世界的梦幻情境，还有人造雪吹飞，让大人小孩都很惊喜。而大中小班的小朋友们也都有不同主题的造型装扮，一个个登台表演，家长们更是高举手机拍下宝贝们可爱的画面。一整个夜晚，欢笑音乐声不断，充满了浓浓的耶诞气氛。走进花莲市立幼儿园，仿佛是走进童话世界当中，温暖浪漫的灯泡，随风吹散的雪花，大人小孩都非常惊喜。这是花莲市立幼儿园举办的圣诞晚会，市长魏家彦感谢园长和老师们用心规划，让市幼的活动一次比一次更令人惊叹。我们今天市幼后，其实在我们李培林园长的带领之下后，每一个节庆都有一个活动可以举办哈，那主要的是希望我们的家长跟我们孩子一同来参加哈。那其实也知道说哈，我们圣诞节到了，那今天举办我们圣诞节的一个活动哈，那也希望借着孩子们的表演哈，家长的鼓励哈，还有老师的一个鼓舞哈，也希望说我们活动越来越多，那可以让孩子们学习的越来越多。那除了学习团体合作哈，那也可以精进自己哈。那可以让自己在团体中扮演更棒的一个角色哈。那这次我们也有准备圣诞礼物哈，那准备了我们的存钱筒，还有我们的相机以及我们的电子书。那也希望说孩子们在新的一年能够越来越学习，越来越成长。那最后祝福我们所有的孩子们跟家长们圣诞快乐。除了童话般的意境，还有宝贝们的精彩表演。大中小班的小朋友们有不同的主题造型装扮，一个个登台表演。家长们更是高举手机拍下宝贝们可爱的画面，一整个夜晚欢笑音乐声不断，充满了浓浓的耶诞气氛。谢瑞慧华视报道。